はい。この一瞬、一瞬だけじゃない。可恶的荷花怪物，我非教训你们不可！袁凡，别对他们客气。烈焰神兵，出击！徐泉扑火！别得意，袁凡，把火灭了吧。没问题。真是纠缠不休的家伙。这些荷叶手把水给排开了，这样我们是救不了火的。看来只好先解决这些家伙了。机甲变身，准备接受处罚吧。裂空爪，乖乖接受裁决吧。不好，水库就要决堤了，再不灭火就来不及了。胆敢阻碍我！袁凡，他太坚硬了，我们的攻击不起作用。得召唤伙伴们来帮忙了。生肖战士们，集结我们的力量吧！新的英雄一起登场。西京装甲，唤醒意志，热血开始进化。莫变的城市下，正义即刻出发，驾驶着梦的西。驱动三小的能量，好戏就开场了。生肖天灵枪，生肖通灵炮，饶恕生肖万灵剑，谁都无法阻挡对胜利的渴望。新的英雄一起登场，战斗吧我，燃烧吧我，面朝着曙光。累死我了，这也多亏了袁凡的无畏才化解了这次危机呢。我已经手下留情了。袁凡一招一式都毫不犹豫呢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像袁凡哥一样成熟呢？看来为你担心是多余的。不错，面对敌人不需要同情。还好袁凡不是我们的敌人呢。尽快撤离。
太华，这些蒲公英怪物抢走了超市的商品，看我如何惩治他们。风暴战机出击吧。哈哈，不堪一击呢。不对，他们没打算躲避攻击。你看，不对，你想到我了。我们得避开攻击才行。是的，那变身吧。我们的攻击像剪头发一样，对他一点伤害都没有。只是没办法，生肖战士们，集结我们的力量吧！生肖合体！新的英雄已经登场。下正义即刻出发，下是这么的西家去多少小的大火，接下来就交给你了。是时候展现真正的实力了。用一丝信念翻过中国风，大兵之上小天灵将战场，用无需守护的心愿心无限能量，谁都无法阻挡对胜利的渴望。做个了结吧，生肖万里剑。新的英雄已经登场，战斗吧我，燃烧吧我，燃烧着曙光。收拾完了，也多亏了太华沉着冷静地处理了危机。你胡说什么呢？太华姐什么时候都是那么酷呢？好可靠啊！真怕一不小心就输给你了。看来我也得加油了。那植物怪偷偷给你放水了。你再说一遍。休想在这里为非作歹。那就别怪我没警告了。
让我们大展身手吧。叶飞，那边还有的玩。像打地鼠似的。就落荒而逃了。叶辉，快看上面。别以为这样就能难倒我了。机甲变身。大展身手吧！蛟蛇缠绕。列车即将进站，列车通过就安全了。不错，这样的挑战才像话。不好，地面要是塌陷，列车就危险了。你这家伙，我停不下来呀！快来不及了，我们需要帮助。可恶，圣校战士们！集结我们的力量吧！哦，新的英雄已经登场，圣校合体，勇气金装甲，唤醒意志热血开始进化，莫变的城市下，正义即刻出发。叶辉，接下来应该怎么走？看你还能得意多久。下我要好好休息一阵子了。真是有惊无险，多亏叶辉的敏捷反应才避免了灾难。叶辉的速度真是无人能及啊，这场战斗太有意思了。再一次对叶辉刮目相看了呢。对待敌人就是要保持这种坚决的态度。我都看不清叶辉的身影了。